恶心他呀。还记得在猫叔的画中和剑客太妃一起切磋剑术的汤姆吗？没错，我们猫叔把他也做成角色了，那就是我们的剑客宇宙新成员，是来自剑客汤姆。作为剑客，剑他的血量要厚一点，首先是被动技能骑士之剑，可以获得一次 CD 横断的剑光，而且还可以增加剑客汤姆的攻击范围，当被动升到满级时，命中老鼠还可以增加移动速度。其次就是剑客汤姆的技能骑士连斩，向前冲刺，冲刺途中撞到的鼠鼠都会被斩飞，命中鼠鼠后还可以使用二段技能连斩。看看这虚空剑法，可以说是最帅剑客技能了吧。被连斩后的鼠鼠将获得威慑效果，坐火箭的时间将大幅减少，可以说是自带熊熊燃烧知识卡呀。不过这个技能听起来很强，实则 CD 巨长，有60秒，而且二段连斩不能锁定，经常是斩空气，老鼠早就跑远了。所以还是建议将骑士连斩升至二级，减少冷却时长，不然容错率就太低了。最后一个武器技能堪称剑客汤姆的灵魂，我愿称之为守前方的神，那就是剑盾防御。在10秒内可以在前方施展一个保护光盾，反弹一切攻击，在释放剑盾的时候获得远视效果，可以移动位置，但是移动速度会降低，听起来像是一个格挡，但是它还有大用处，可以推动前方的一切物体，比如果盘、道具、鼠鼠，还有大狗狗佩克斯，都难逃剑盾的魅力。到时候把道具一砸，果盘一推，除了自带攻击的太妃海盗，谁还能打开墙缝？这个技能用好了，简直太强了！现在剑客汤姆可以免费获得用，只需要邀请2名好友回归，就可以免费得到剑客汤姆。那宝贝喜欢剑客汤姆吗？可快点，告诉一下吧，先看完娘娘你哟。